今古奇观，接演前文。上文书咱们说到小宋京城要账，要了这么10万两银子，因为路上不太平，故此住了下来，想过个1年半载的，要是好了再回去，免得路上出事儿。一切都安顿好了，闲着没事儿，自己想逛一逛花街柳巷。有人陪着他一路走来啊，一看这一片呢，都是什么大小的妓院呐、歌馆楼台呀、非常的多。门口站着很多的姑娘，有人跟他说了，说最有名的是牡丹楼，来吧。来到这一瞧啊，嚯，门口站着这些个姑娘啊，一瞧见他，嚯，都认识，因为之前张多宝请客的时候就是陪他，都知道有这么一位宋大爷趁钱。哟，宋大爷快来吧，嚯，热闹，愣给架到屋里去了。老鸨子也高兴，乐得脸上都快开了花了。哎呀，哈哈，您瞧这是哪阵香风把您吹来了啊？来呀，快来，姑娘们都来。整个牡丹楼合着就为他一人开着，这些姑娘全来了，都宗在身边喝酒啊、聊天啊、划拳呐。哎呀，打心里边这么高兴，有点意思。要照这样的话，我回不回去也无所谓了。这简直就是人间的天堂一般。那么简短结说，一晃在京城住了将近快3年了。有这么一天，一查点，说我这10万两银子还有多少？一看呢，花了一半了，还剩下5万两。不成，我不能再花钱了。家中老母还盼着我，我一出来这么多年没回去，他们也不放心，我得赶紧回去啊，别让老母惦记着。走，可是要是走又不愿意走，为什么呢？你这玩意儿住了多舒坦，回江陵它没有京城这儿繁华呀，而且那儿也没有这么些个妓院呐，这么些个玩的地方，心里很踌躇，坐在屋子里边闷闷不乐。跟班的小孩们就瞧出来了，大爷，您怎么了？我是想回去，可是回去家里待着也没事儿干，可不走吧，你说这银子跟流水一样啊，都花了有5万两了。哎呀，这以后怎么办呢？我正犹豫这事儿，其中有一个小子比较聪明，爷，我给您出一主意。什么主意啊？说说吧。我听人说啊，现如今朝廷打仗，因为各处的反贼挺多的，朝廷打仗呢，缺军饷，国库空虚，没有钱，所以说朝里边卖官儿。您有这么多钱，您不如买个官儿当，是不是？当个老爷，光有钱不成，必须有势。有钱能买势，有了势，想要多少钱不都假的吗？这主意怎么样？这我没想到啊！哎，小子，成这个官儿现在能买呀？能买，那好些人都买官。混账，你不早说呀？你早说，咱不就早当官了吗？是，那爷买个官吧。买个官。哎呀，哪儿卖呀？难道说有这个店吗？您怎么了？买这个还有商店里边买没有？您糊涂啊！您找张多宝啊！这张叔他能办这事儿，他怎么发的财啊？
不就靠着跟上下勾连吗？好些人买官都通过他。嗨，您一说就成。你看看这事闹的。好，你们去问一下，看我叔今天晚上在吗？要有功夫的话，吃个饭，一块坐一坐。酒席宴前我说这事儿。哎，那小子出去了，待会儿回来没问题。张爹说今儿晚上没事，本来有一饭局，听说您有事给那推了，您去吧。哎，天一擦黑这就去了啊。这一进门，张多宝乐了，怎么样，孩子啊？听说你天天挺忙啊，哪儿都去。哎，我这没事干，我这瞎忙。坐着。爷俩对坐喝酒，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。我跟您商量点事儿，我老这么荒废着也不是事儿。我想买个官当，您看成吗？张多宝点点头，可以，只要你愿意，没有办不到的事情啊。因为现如今朝廷确实空虚，需要用钱，很多人都花钱买官，我经手了很多。要是你呢，我还尽量给你便宜点啊，看看能买什么肥缺什么的啊。但是咱们得看啊，有可能这名字也好，什么也好，可能要做个假，因为终归买官的东西它不是正大光明的事情，所以就哪儿比如说哪个官死了啊，你顶他那名字上任，这个是可以的。那个年头也没有说全国联网能查出真假来，反正你当官当个3年，当个几年，再一转调到别处去就可以。好，您给问着吧。哎，这说完就回家了。过了3、5天，这天张多宝来了，孩子，叔您来了。你瞧，还真挺巧的，哈哈，我给你买了一个刺史。列位，唐朝的时候这个刺史官可就不小了，我买了一个刺史。嚯，刺史都能买，能买。可能得需要用5000民。什么叫5000民呢？唐朝的5000民其实就是5000两银子，说得用5000两银子，可以。哪儿？粤西衡州刺史。广西衡州这儿有一刺史，这刺史啊，巧了，跟你是一个姓儿，也姓宋，他叫宋忠，这名儿起来就不吉利，还没上任就死了啊！现如今你也不用改姓儿，你就改个名儿，你别叫宋大全了，你叫宋忠，就说你是那个衡州刺史，顶着他的名儿，拿着他这份告身。什么叫告身呢？就是证明你拿这个到那儿去就能上任了。5000两银子，得嘞！叔哎，我怎么谢您呢？哎，孩子，这有什么可谢的啊？挺好，这几年你在这儿住的也不短了，家里边呢老母亲年迈啊，先回家看看老娘啊，接上她之后呢，然后一块上任。到了任上，自个儿勤奋点啊，这不是挺好吗？行嘞，心里很高兴。嚯，这一说走，整个京城都轰动了啊！倒着班的各大妓院给他践行。你算吧，这么些年花了将近5万两银子，这是最大的一个投资方了，对他好，挨家的给践行，又盘桓了10几天，这才归置好了东西，把银子也拉到船上去啊！一应的人齐了之后，由打京城出来，赶奔江陵，一路无书。这一天就到在了江陵，来到家门口一瞧，傻了，家没了，都是断壁残垣，房子拆个乱七八糟啊！地上这也都让人怎么都烧糊了，是怎么着？这是啊！心里边一惊，心说我娘呢？我还俩妹妹呢。我走的时候，我们家这儿是高宅大院啊，车水马龙，怎么我这几年没回来，家里这样了？哎呦呵，娘，喊了半天娘，突然间听见老太太颤巍巍的声音：“谁呀？”
定金关桥，在那边旮旯那儿有一个小破房，由打里边哆里哆嗦，老太太出来了，衣衫褴褛，鬓发蓬松。哎呦，我的娘哎！这过去一把搂住了。哎呦妈，您怎么了？您这是？哎呦，我的儿哎，你可回来喽！哎呀，快，这找地让我娘坐。搬了一个凳子来，这儿坐下。呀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咱家这是怎么了？嗨，孩儿别提了，反贼作乱，攻占了江陵，都知道咱们家有钱，上咱们家来，把家都给抢了，你俩妹妹也被人杀了啊！房子给放了一把火，这都烧成这样了。我呀，我是躲出去了，这不藏在那小屋那儿吗？啊，兵退了之后，家里人没有了，就是我一个人跟这凑合着，弄点什么吃的，要点饭的，救活着。孩儿啊，你要再不回来，你都见不着活面。母子二人是抱头痛哭。哎呀，娘啊，您看这事儿闹的，我这哎也怨我这几年没回来，没想到家里是这样。儿啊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啊，我问问你，当初要账那事儿怎么样了？哦，娘啊，张多宝张叔不赖，真挺好的，哈哈！您看看这个，现如今，人家不光把银子归上，而且还给我买了一个官儿，我现在是衡州刺史。老太太一听啊，我这官儿都能买呀！呵，你看看，你买一多少钱的？哈，这不论多少钱，这反正运动着吧。我买这么一刺史啊，花了5000两银子。哦呦嚯，行，那咱们到任之后就得当官了啊！你当清官回不来这本儿。是娘，这不着急，咱到时候再说啊。哎，来呀，看衣更换，把自个儿做官的这身衣裳拿来啊，戴上纱帽，穿上了官服，束好了玉带，把老太太扶那儿，您坐好了，我给您磕头。这儿磕了3个头，老太太欢喜的都不行了。哎，行了，虽然说家没了，但我儿子做了官了，日后这个家还能再起来，心里非常高兴。说这地儿啊也别待了，家里其实这样了，也都烧了，房也都给挑了，家具都没了，俩妹妹也死了，钱也抢了，这个地儿咱就不要了，就这么着吧。娘啊，您跟我广西上任。安排着给老太太洗了把脸，换衣裳，归置好了，还有点应用之物，其他的全都扔了，上了船，要赶奔衡州。过长沙，入湘江，这一天来在了永州地面啊，天可就快黑了。现在说钟点在下午5点来钟，这个官船拢岸，系好了，把船呢系在哪儿呢？岸边有一棵大树，这树挺大。艄公说：“咱们这个船呐，就停在这儿，把船系在大树上，跑不了啊！而且一看，这个山上有一座大佛寺，老太太挺信这个，来吧，逢庙烧香，遇见佛咱们就拜。咱们家到今天啊，多亏了我佛慈悲保佑着，咱们进庙烧香，晚上回来船上睡觉。哎。”娘俩下来，随从们都跟着来到大佛寺。和尚们一听有过境的官员啊，哪儿粤西衡州刺史打此经过，进庙烧香随喜，赶紧迎出来了，糊涂客气极了，钟鼓齐鸣啊，迎接送的人来到里边大雄宝殿，伺候着老太太磕了头，烧了香，这儿扶着又出来，下山在船上睡觉。夜里边起了大风了，好家伙，这风这大呀，呜，可以说不次于龙卷风啊！到最后到什么程度？这个拴着船的这棵树给来倒了。这树很大，但是因为啊年头太大了，这个树根呢从土里边已经露出来了。倒了之后，奔这船就来了，咔！愣把这船给砸翻了，船底儿都碎了。嚯！船上都睡着觉呢，呜啦一下全起来了，坏了，了不得喽，出了事喽！
救人吧！有几个不会游泳的，拿水冲走了，船上东西大部分都掉水里边了，而且啊，风浪太大，什么东西都没了，赶紧抢救吧！哎呦，了不得了！老太太先救出来啊，又把小宋救出来。大伙说这怎么办？上山吧！啊，上山！来到山上，咣咣咣砸这庙。哎呀，和尚说这谁呀？大半夜的，开门吧！哟，这不今儿来那大人吗？请进来吧。衡州刺史啊，您这是怎么了，大人？嗨，你别急了，我这今天那风太大了啊，船翻了，这不都要了亲命了？赶紧弄老太太吧！啊，赶紧进来吧，找一间禅房，安排老太太跟这儿住下。哎呦，就这一晚上，老太太发了烧了。本来之前呢，就身体不太好了，岁数也大了，受了一番惊吓，后来又吃不上喝不上，身体不成啊。这一次出来半截儿，这船又出事了。老太太这病啊很厉害，到天亮浑身发烫，神志不清。说这怎么办呢？赶紧请大夫吧，请吧，走马灯一样的换大夫。但是回天无力，4天的功夫，老太太死了，干了。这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小宋这通哭啊，娘啊娘啊，嘿嘿，实指望您跟着我，咱们去上任，让您享荣华受富贵。谁料想现如今行至永州，出了这么档子事儿，你说这玩意儿怎么办呢？这个啊，哭了一半，而且茶点的身上的钱没有了，因为当时船一翻，这些东西都扣在江里边，而且顺流而下，都不知哪儿去了。不光钱没了，那张告身也没了。咱们说了，告身啊，就是这个官的凭证，打京城出来得带着这么一份，无论到哪儿，你看看，我这是奉命出来的啊，各部门的章都在这儿了，我是什么什么官，你得凭这个才上任。但这个在江水当中冲走了，这怎么办？也没钱也没辙了。一块儿来的这些位一瞧啊，哥哥兄弟，咱们别跟这儿耗着了，咱跑吧。今儿走一个，明儿走俩，2、3天全走了，就剩下老太太的尸首，还有这位没有文凭的刺史。哎呦，趴在这通哭啊！和尚也劝我说：“宋大人啊，大师傅，您这老哭也不是事儿，想想办法吧。您看看这个怎么发送啊？”我说：“是啊，我现在我是身无分文，我一点辙我也没有了。你看看吧，替本官想个主意。”哎，是你看看，咱们这地儿是永州，永州最大的官是州牧啊，永州牧，您去求一求州牧大人。不管怎么讲，您是过境的官员，而且刺史要比州牧大啊，您也算是他的一个上司。虽然说不是正管，但按级别来说，他比您差着了啊。您去跟他说一说这个事情，看看他能不能帮忙。哎，好，那我现在我也没有跟班的，你们派几个人跟着我吧。哎，好，当得奉陪。走到永州街上，谁看谁乐。4个和尚啊，带着一官老爷，你看他什么都丢了，这身官服没丢啊，穿戴齐整。一边啊，2和尚陪着他走到街上，大伙儿都纳闷，这是个什么官员啊？出门不带着跟班，不带随从，带4个和尚，这个了不得，道法无边，这是也没人明白。来在了永州牧这儿，来到衙门口，跟人一说现如今呐，我们这个衡州刺史因故耽搁在此，而且老母亲丧了，所以呢，希望你们能帮一下忙。州牧大人一听，赶紧接出来了啊！来这边一看，嚯，这位大人气宇轩昂，撇着大嘴的，穿上打扮是个官，一看这脸上很憔悴啊，看出来很难过的样子。尤其是身边跟着4个和尚，老爷没闹清楚这是什么官啊？难道说朝廷新改规章制度了啊？做官的出门得带和尚，也没闹明白。进来吧，让在里边啊，这儿现查。一问您怎么回事？我这个现如今呢是这么档子事
啊，行走在这儿呢，要到衡州去上任。不料想出了点的事情，船翻了啊，老母呢也死在这儿了。我是过境的官员，咱们看在同朝称臣的份上，你要帮助一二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永州牧知道，虽然说不是正管我，但是比我身份要高一些，不能不管。出了一笔丧葬的费用，把钱给了。另外呢，又给了一些盘缠银子啊。现在是用不上你，日后呢，万一有朝一日到衡州，或者是您在升迁的时候呢，对我们会有一个关照，是出于这点私心管着他。这儿都安排好了，带着银子回庙。他说有一好处，超度老太太不用单找和尚了啊，这儿一屋都是和尚，念经吧。念完经之后，找一个地儿把老太太就给埋了。回来之后，坐在屋子里边，小宋一琢磨，这还不成？怎么呢？按当时的规章制度来说，母亲或者父亲去世了，做官之人必须叫丁忧。什么叫丁忧呢？就是你当官，本来你做官做的挺好啊，但是家长去世，不管是父亲还是母亲死了，你必须守孝3年，就这3年不能再做官了，回家上坟地那待着去，看3年，3年之后再去做官啊。如果说你不这样做的话，被朝臣们知道了，上书跟皇上能告你的状，因为这个判你几年啊，跟假的一样。只有一个办法，必须是皇上出头，说这3年你不用守孝啊，因为朝廷啊太需要你了，你必须得回来。这个还有俩字的评语，这叫夺情，奉旨夺情，就是奉皇上的旨意夺去了你人间的这种真情啊，你不允许再守孝。可是整个的来说，没有几位能夺情的，你没到那个身份，你必须说是权倾朝野了，你是丞相了，或者是大阁老了，皇上离不开你还行，你这个没人识茬。所以坐在屋里边一琢磨，我这算要了命了。怎么呢？首先说我没有银子，而且来说我现在我这是丁忧啊，母亲去世了，我得守孝3年，不能再当官。如果要想再当官的话，就得3年之后还得进京去补这些个文凭，而且现在来看，没有1万两银子就下不来了，你得重新去铺道去买这些个事儿。哎呀，我这怎么办呢？一点辙都没有，天天跟庙里这儿白吃白喝。开始还成，到后来和尚们就不爱看了，哪儿的事儿去啊？什么都干不了。哦，合着您这上任途中就赖在我们这儿了，你没上任直接就转业了，这不成。和尚不爱看，不爱看。后来开始吃饭的时候还叫他，再后来吃饭都不喊他了，有时吃完饭人才撞钟呢。庙里吃饭撞钟，咚咚咚，钟一响，大伙儿去吃饭，改章程了。大伙儿吃完了，咚咚咚一撞，他去正赶上刷碗，心里挺恨啊，跟和尚们说：“你们不能这样对待我啊！我好歹我是个官儿。”和尚们也乐，是您是大人，您别着急。高一姐，您现在您这官您得上衡州去，您在这儿当哪门子官是不是？不是，我这不没辙了吗？没辙，您想辙呀！我想什么辙呀？我这是啊，拆对来半天，干脆我呀还找永州牧，还跟他说这事儿去吧。好，又去了，这回连和尚都不跟着了。和尚多聪明，不跟你去了哈。上回还成，这回去不值当的了。孤身一个人来到衙门口，往里边就闯，人家拦着，嗨，你找谁去？我本官，你好好说话。不是我这个，你看看我是官儿，这个衣服倒是像官儿，但是这些日子穿的都褶子了，而且跑里跑外的，这都撕了，还绷了块补丁啊，脑袋上那帽子也都是土。你看哪官这样？本官要面见永州州牧，我是衡州刺史。啊，当初如何把这事一说，衙门里有人知道。哦，对，之前是有这么一个茬啊，您等着吧。到里边跟老爷一说，州牧很不高兴。嗨，过境的官员，又不是我的上司正管，之前念在同僚，厚葬了你母，而且我也给了你盘缠路费，你就走就完了吧？你怎么又来呢？啊？你来我也帮不上你的忙，我为你老花钱，这可不值得。跟他说，
没有时间，不见。人家出来一说，大人您回去吧，该干嘛干嘛，不见。哎呀呵，本官你别本官了，您快走出去，外边说去。哎，出来之后自个儿站在街上很懊恼，本官怎么落得如此下场啊？永州牧你怎么就不见我呢？心里很难过，衙门口也不回去了啊，抱着肩膀蹲着衙门口那儿蹲着。来往的老百姓都纳闷，这是个什么官啊？这怎么这样呢？啊，大伙儿都不明白。哎，转天跟着门口，正好赶上永州牧出门，这儿坐着轿子一出来，他拦住了，且慢，本官在此有话演讲。啊，坐轿里这老爷这气，谁呀？这是这昨儿来那个，哎呀，真岂有此理！乱棍打开，乱棍打开。他这么一句话，差人就明白了，就给我走！乒了乓，乒了乓啷啊，把这位刺史给打到一边去了。回到庙里来，和尚一瞧啊，这是撞了钉子了，脸上都是伤啊，衣服给撕得乱七八糟的。哎呀，我说这位刺史大人，现如今您有何打算？我本官，哎呀，老爷，我劝您一句行不行？您都这样了，您就别本官的了，是不是？事到如今，您要想活下来，需要把这个官字摘下来。是我，那你看本官我干点什么好？哎呀，反正跟您这么说啊，您要想吃饭，您就得想辙。庙里边我们是不留闲人的，您要是不能干点什么，我们这儿也留不了您。是。哎呀，那个你看我能干点什么呀？喂，大人，我问问您，您有什么手艺？这一句话让他明白过来了。哎呀，我别的手艺没有，但是我真有一样拿手的，我会划船呐。哦，这老爷您会划船？我会划船。我划船划得好着呢。只要是船上的事，没有我不明白的，这不就得了吗？您把您这身衣裳脱下来。换上一身干活的衣裳。我这江边之上来往船只甚多，您给人家干点活，搬搬扛扛，划个船，怎么不成啊？对，这主意不错。行了，我干这个吧。打小我就爱划船，当初我爸爸也是打划船上我们家挣的钱，看起来转了一圈，我又回来了。转过天来换了一身衣裳，出去给人划船搬东西干活。你还别说，整个江边就他的买卖好。为什么呢？都看他可乐，他这还戴着这个帽子啊，都弄好了，站在这儿跟谁都说，哎呀，本官这个船谁上啊？你想老百姓找个乐子也是应该的。大人，划过来。来啦，划过来了啊！这儿一上船，大人，这个船钱多少钱？这一说多少钱，大伙儿可乐，跟个官老爷跟这儿讨价还价啊。尤其是一到了岸边，东西一齐了，把货卸完了，老百姓这一说好，谢谢大人，他这高兴，免还免呢。朝廷的命官落得如此下场，这可是真应了那